牛市和熊市会划分为一二三期。这条片呢就同大家拆解牛熊市在不同阶段会有什么特点啊。大家好，又新 video 时间，咁啊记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你 video 啊嘛，有兴趣报读财技班嘅话，亦都系尽快下低咧 ，click 入相关嘅 link 去报读，学好财技，今年赚多啲钱。好多人啦都认为啊，财技角度去炒股票啊，玩嚟玩去都系咁嘅世界股啊、仙股啊，升跌完全系由庄家控制，同市场大环境完全无关。但系咧，在現今的市場，財技思維不只是可以用在這個世界股上高，很多中大價股的股票其實都可以用財技分析的。我們 YouTube 頻道和大家分享了不少中大價財技的股票，譬如海底撈啊、恒大系的股票啊、新股啊、半新股等等。所以先了解大市走勢和資金輪動，找到目標板塊，再用財技分析法去從中找到爆升潛力股。牛熊市啊，系啊，呢个传统经济周期嘅指标，有啊大方向啊可以制定准确嘅买卖策略啊，避免啊市场嘅杂讯影响啊。牛市同熊市会划分为一二三期，呢条片咧就同大家拆解牛熊市喺唔同阶段会有啲咩特点啊。首先，牛市一期通常啊都系啊由啊依一个啊。市場最悲觀的時候，例如在911同埋沙士之後，由於股票價值已經跌到去低位，是入市的良機，但是市場情緒仍然悲觀，大部分投資者都未敢入場去買貨的。在那個時候，股市就處於咁嘅叫做觸底的階段，宏觀經濟指標其實在那個時候都開始出現一個轉勢信號，譬如失業率啊、息率啊，同樣各種消費指標都叫有呢个转好的迹象。到了牛市二期会点咧？市场积累了一定的升幅，但系市场气氛仍然系偏淡啊，沽压沉重，大市亦可能出现明显的调整，但系企业嘅盈利开始出现改善，大多股票都开始咧喺个时候就会慢慢上升。未来的经济发展健康的话，亦都令到一啲经济投资者啊，聪明资金开始咧部署去入场嘅。去到牛市三期啦，三期嗰时候会点咧？市场气氛高涨，大多数投资者对市场非常乐观，愿意啊越买越贵，进入一个疯狂状态，所有垃圾股啊、冷门股啊、世界股啊都被人炒到飞天。大家喺嗰时候茶余饭后啊嘅话题，好明显都会离唔开呢个股票，大量股票新手蜂拥入场啊，甚至经常啊听人讲啊要辞职炒股啊，呢个泡沫啊亦开始变大，最终咧就会迎来呢个叫做泡沫嘅爆破。熊市方面咧，情况同牛市啊刚相反，熊市一期股市啊仍然处于啊疯狂，好多大市嘅股票啊都趁机上市，机构啊大户资金开始啊沽出股票，宏观经济指标开始变差。股市经常出现这个单日暴跌情况，进入熊市二期就可能会出现这个大幅反弹，但实际上公司的盈利已经无法维持增长，甚至亏损，单日暴跌次数亦都较熊一会少。股市转为怎么说，慢慢阴跌，散户亦都开始失去理性，抱怨股市，当然就会去到熊市三期。熊市三期会点啊？大量公司出现业绩衰退，有大企业停牌，甚至退市清盘啊！市场嘅情绪啊，去到嗰个时候啦，极度悲观，投资者亦都会啊喺嗰个时候啦，争相沽出股票，大多数公司嘅估值就跌到咧系一个叫做啊唔合理嘅地步。咁当坏消息进出嘅时候，咁当然市场就会开始啊酝酿另一个牛市。总的来说，一个完整的牛熊周期可以横跨多年，如果我们懂得去把握经济的大方向的市场的波动，就会造就了和整到这个叫做买入和买出的机会，也因为这样会更加可以帮到我们找到强势板块。懂得一样东西的话，你当然也都不需要，也都不会真的千祈不要再跟这些垃圾財院月工程，大家知邊位啦？去買個盈富啦，好嗎？咁啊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嘅 video， 好冇？
在下一個 video 再見大家，拜拜。